晴朗优美的天空，静谧舒适的环境。这里是台东某处私人景点，因为台东的好山好水，许多热爱大自然的朋友纷纷前往。而且这是私人景点，环境隐秘，也就吸引了天体爱好者来到这里办天体营活动。其实你只要看看这一个 view 就知道了，为什么他们会选择这里。其实台东确确实实是一个最适合观光旅游，也是当然也同时也是很适合办天体营的地方。它的风景好啊，它的景观好，而且它的气候也好。夏天虽然天气会稍微热了一点，但是呢，我们也有游泳池啊，又可以看到这个海，然后太平洋的风又徐徐的吹来，那都是非常适合在这边办天体活动的一个主要原因。其实天体活动本意没有任何色彩的意思，这些天体爱好者就是想要体验大自然，享受这块美丽的土地，所以才会选择了台东。但民众如果想体验天体营活动，可就要想一想了。东来新闻综合报道。